哎，快看快看，《江湖少年行》剧本上热搜了。哎，在网上都能看到《江湖少年行》的剧本了。哎，快看热搜，有大瓜吃了，《江湖少年行》的剧本。可以啊，我都等好久了。哎，你看《江湖少年行》的剧本，苏念雪判出冷月宫了，假的，跟他师傅一块演戏呢。第一次是假的，第二次是真的。哇！ 我还是想不明白，不是到底谁泄露的剧本啊？这是、啊、剧组成员、艺人团队接触的人实在是太多了。萧何正在调查，不是，而且这人也太损了，他就泄露几页，我还能让秦燕飞改改，他把整本都泄露出去了，这是要重写啊！《江湖少年行》已经开机，重写根本不可能。那，那咱们就破罐子破摔，硬着头皮把它拍下去。 去年天国就是因为外泄才没有拿下收视冠军，重拍恐怕不行。对呀、啊，那现在怎么办？啊？立即联系各大平台，让他们帮忙把这件事压下去，尽最大的可能阻止剧本的蔓延。查到了，查到了，我们在警方的帮助下，已经找到了最先在网上发剧本的账号，账号的持有者叫孙成。 他在明珠维修中心工作，目前已被警方控制。明珠维修中心，那不是我修电脑的地方吗？据孙成本人供述，他就是在你的电脑里找到剧本的。什么意思啊？我给他之前，我把剧本都删了我。我回收站那有没有一并删除？我都删了，我那电脑里就没剧本。真的，我赖总，我真的都删了。 你一定要相信我。嗯，我相信你，我们一定会查个水落石出。的。赖总，小冉姐，剧组那边需要你们去一趟。哎，哦，赖总，小然，你也不是新人啊、哦，怎么能犯这种低级的错误呢？剧本泄露，我们拍了这么多，这么辛苦，怎么办？ 就是因为你，大家辛辛苦苦拍的戏全白费了。不是，这个剧本的事儿，我真的不知道是怎么回事。事到如今还狡辩呢？不是狡辩，我是真。仅凭对方两句话，就把所有责任推给毕小然，是不是有点草率？赖总，人家都招供了，还有假的吗？不能因为毕小然是你女朋友，你就公私不分啊。警方那边还没有定案，先别着急追责。 目前最重要的是解决问题。解决还能怎么解决？现在只能改剧本了。我一直没说话，你当我死人啊？张口闭口就是改剧本，干脆你去当编剧算了。那还能怎么办？如果你改不了，我倒是可以推荐一位编剧。我说这位女明星口气蛮大的，听你这意思是要把我换了，是不是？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我都是为了我们剧好。 我告诉你，我秦燕飞就是顶级 IP，《江湖少年行》不缺你这点流量，你想拍呢就继续拍，不想拍的话你就给我走人。还有我的剧本，谁也改不了。郑一，我也是为了大局着想，不劳你费心，我自有办法。好，那我们就听赖总了吧。 怎么会这样呢？我明明把那些剧本都删了。这几天回家好好休息，其他的事情交给我来处理就好。那可不行，这都是我闯的祸，不能让你来收拾烂摊子。没关系，我乐意帮你收拾。吃饭了，你先吃吧，我很快。赖总，媒体那边的话，暂时先不要透露出去，好吧？好，没问题。 他已经把网上所有的帖子、相关的文章都找人删了。行。 你放心，我一定会为你扫清一切困境和阻碍。